远嫁后发现婆家重男轻女，老公背叛，我怀着孕在医院吃残羹冷炙，被婆婆数落，被老公家暴。待彻底醒悟的那天，我心狠手辣，把他们一家人送进了监狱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真晦气，给我们老何家生了个赔钱货。我刚被推出产房，意识模糊中听到了婆婆的怒骂声。从我怀孕以来，老公一家逼着我喝符纸水，吃坏鸡蛋，为的就是能生下儿子。可天不遂人愿，我还是生下了一个女儿。我是剖腹产，麻药过去，我被剧痛疼醒，醒来环顾四周，婆婆、老公、公公一个人都没在身边。067号产妇，我刚给你家孩子洗了澡，你们准备的衣服呢？负责我的护士走了进来，在外边那个长凳上，我记得婆婆给孩子准备了几件衣服，就放在那儿。护士走过去看了一眼，摇了摇头，长凳上什么也没有。闻言，我的心往下沉。护士看到我脸色不对，立马过来安慰我，这种情况都很常见的，家里有重男轻女的长辈，过不了几天他们想明白就好了。要不这样吧，医院里有准备的，给你家孩子先用着。我麻木地点点头。护士走后，我看着周围空空的，心里头憋闷难受。当初爸妈劝我不要远嫁，我死活不听，现在才明白他们的良苦用心。住院1个星期，老公一家人一个身影都看不见。医院开始催缴后边的费用了，迫不得已，我只能打电话给我的老公何显。电话响了很久才被接起。干嘛？那头传出何显不耐烦的声音和一个陌生女人的喘息声。我瞬间明白过来，他出轨了。就在我刚生产完1星期的时候，我忍着心里的钝痛，嘱咐他医院催缴费了。才说完，何显暴怒，破口大骂：你还好意思让我给你缴费？怀孕之前我怎么和你说的？必须给老子生个带把的，你生个赔钱货，还想叫老子给你缴费？做梦！结婚1年半，我第一次看清何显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他骂完，啪的一声把电话挂断。最后几秒，我听到了小三的声音：显哥，他不给你生儿子，我给你生。我看着熄灭的手机屏幕，愤怒、难过一起涌上心头。就在这时，门口传来了我无比熟悉的声音：护士，我女儿是在这间病房吧？对的，067号床。话音刚落，门口出现了我的父母。没想到他们会从几百公里外过来看望我，一瞬间，惊喜感动扑面而来。我喜极而泣：爸妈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我女儿都生孩子了，我们不得来看看呢？我爸把大包小包的东西放到了长凳上，我妈环顾四周，没看见何显一家身影，脸色立马阴沉了下来。何显一家人呢？何显工作忙，公公婆婆也。我不想让我妈知道我的处境，为我担心，但我妈是过来人，什么都知道。好啊，何显他们就是这么欺负你的？我妈怒不可遏，声音响彻整个病房。马上，我爸也明白过来，怒气冲冲地掏出手机给何显打电话，一连打了几个电话，何显才懒洋洋地接起。谁呀？闻言，我爸怒火更甚。谁？我是你爹，我闺女给你家生孩子，怎么的？连个人都没时间过来照顾她吗？打过电话，何显一家没一会儿就来了。婆婆给我拎了一个保温瓶，里面装着胡萝卜炖鸡，这还是产后第一次。公公手里也都拿了一些东西，是我和小孩的衣服，还有一点营养品。亲家怎么从那么老远来清源呢？婆婆谄媚地笑着，当初我的陪嫁是一套房子，
何显一家还是很畏惧我爸妈的。怎么来了？我要是不来，怎么知道你们一家如此欺负我女儿？我妈斜着眼睛睨了我婆婆一眼，冷哼了一声。婆婆知道我妈不好惹，赶紧讨好。哎呦，亲家哪的话呀？我们可是把小慧当亲闺女疼哩，你说是吧？小慧，婆婆朝我看来，目光里满是警告和威胁。我并不想我爸妈知道我过得不好，也还想挽救一下我的婚姻。在我爸妈的注视下，我木讷地点头。是的，婆婆公公都对我很好，爸妈你们别担心。听了我的话，爸妈脸色才有所缓和。我看见何显站在角落里，一脸笑意地拿着手机。一想到刚刚电话里的女人声音，我心口就闷得慌。他该不会现在在和那个女人聊天吧？小何，怎么进来就看见你在玩手机？手机里有什么好看的？给我们老两口看看。我爸眼尖地注意到了何显，没好气地叫他。何显闻声立刻收起了手机，表情有些慌乱地掩饰。哎，也没啥好看的，就是领导临时安排的工作。我向来知道何显吊儿郎当，10天只上5天班，怎么可能有领导安排临时工作？但我也没有当面拆穿他。哼，工作再怎么着急，也不能忘了家里。我们小慧才给你生了孩子，婚前我爸就看不惯何显，现在也依然看不惯。话音刚落，婆婆不高兴了，挑剔他可以，挑剔他儿子可不行。亲家，你这从我们进这屋开始，就没完没了地挑我们的刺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我们是仇家呢。再说了，我们家何显不工作，怎么养家呀？眼瞅着氛围紧张了起来，还好有护士打破这尴尬境地。谁是林小慧家属？下楼缴下费用，这就是你们说的对我闺女好？住医院那么久都没给她缴费。何显跟着护士下楼去以后，我爸脸色发青，怒目圆睁。婆婆自知无礼，抿着嘴不接话，倒是公公恬不知耻，把无赖耍到了极致。亲家，你晓得的吗？我家不比你家家境好，这住院费都够我们筹几天了。我低着头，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。生孩子前，他们期盼能是个儿子，对我百般呵护。生完孩子，他们的态度180度大转弯，就连一向对我言听计从的何显，马不停蹄地爬上了别的女人的床。这就是所谓的穷，没钱。我们家小慧嫁到你们家时，可是带了一套房子，你们没出1分钱，收的份子钱还不少，现在连几千也拿不出来了。我爸丝毫不惯着我公公，轻蔑地讥讽道。我公公的脸青一阵白一阵，愣是说不出半句话来。爸妈，别那么说，何显家确实困难，我怕他们在医院里吵起来，连忙阻止他们，但根本没有一点用。我爸妈看不得我受半点委屈，你呀你，都这时候你还替他们说话。我妈恨铁不成钢，我拉住她的手，像小时候撒娇那样摇了摇，她拿我一点办法都没有，无奈地转移话题。孩子呢？我想看看我的外孙。护士马上抱了孩子进来，我妈抱着，我爸欢喜地站他旁边，公婆一脸难看地站在角落里。这孩子长得水灵，是儿子还是女儿？我爸毫不吝啬地赞叹。女儿，我回答，默不作声地瞥了一眼公婆。听到我说女儿的时候，婆婆恨恨地把脸侧了另一边，生怕看到孩子一眼。她的举动分毫不差地落入了我妈眼中。有些人家呀，又穷吧，又想要个孙子，搞得好像有几亿家产要继承似的。我妈暗戳戳地嘲讽我公婆，就差报他俩身份证了。对呀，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搞什么重男轻女，不像我家，男娃女娃一样疼。哎呦，我们最喜欢孙女了，都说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。我爸赶紧附和我妈，
俩人一唱一和，把公婆的脸面往地上踩。偏偏医院来来往往的都是人，公婆再怎么不高兴，也只能憋着。陪了我1个多星期，我爸妈不得不回家了。临走时，他俩拉着我的手，千叮咛万嘱咐，有什么事就往家里打电话，家里永远是你的避风港。何贤只要敢再欺负你，你给我说，我保证不批了他。我抱着孩子，忍着眼泪点头。人生在世，只有自己的父母是真心待自己的。我这时候才明白。他们走后，我上了车，何贤早就等得不耐烦了，手里夹着一根香烟，车子里满是烟味。我怕熏到孩子，皱着眉提醒他：何贤，孩子在这儿，你控制一下，别抽烟行吗？何显充耳不闻，甚至关上了车窗继续抽，行为更加放肆。老子控制不了，那赔钱货长大了不也得闻别的男人烟味，让他早点习惯习惯。车子里充斥浓郁的烟味，孩子受不了，开始嚎啕大哭起来，哭哭哭，就知道哭，真他妈烦人。何显掐灭了烟，开了车窗，脚猛地一踩油门，车子飞快窜了出去。我的心一下提到了嗓子眼。到家我好不容易哄睡了孩子，中午没吃饭，已经饿得眼冒金星。去厨房翻了翻橱柜，空空如也。我明明今天中午看见他们剩了饭菜的，都到哪里去了？我走到客厅，询问正在看电视的婆婆：妈，你们没给我留饭吗？婆婆充耳不闻，眼睛仍然盯着电视。我明白了，我爸妈刚走，他就想给我一个下马威。深呼吸一口气，我提高声音，再次耐心询问：妈，中午你们没剩饭吗？这次婆婆终于有了反应，她冷笑一声，侧过头来看我：剩的，不过都倒给狗吃了。闻言，我有些愤怒，却不能发作，忍了又忍，才又问她：你们喂狗了？我吃什么呀？婆婆仿佛听了天大的笑话，啪的一声把电视关了。你吃什么？你吃什么？你问你爸妈呀？你爸妈不是挺富有的吗？让他们给你找个保姆呀！婆婆憋了那么多天的火气，一下发泄到了我的身上。嫁到我家半个带把的生不出来，还妄想我这个老婆子伺候你，想得到美！明知道我家一脉单传，还生个晦气的东西，挡了我孙子投胎的路。没想到我爸妈刚走，他们一家的真面目又露出来了。为了女儿，我暂时压制住了怒气。凌晨4、5点钟，浑身酒气的何显才回到家，打开床壁灯，我看到他的领口有口红印，脖子上更是一片青紫。我一下就气上了头。关灯啊！你不睡觉，我还要睡觉呢。何显眯着眼，不耐烦地怒吼：你脖子上怎么回事？那天电话里的女人是谁？我怒不可遏，压抑了那么久的疑问一股脑地吐了出来。何显听到我的话，一下推开我，脸上带着厌恶：谁？当然是我爱的人了。你不能给我生儿子，我还不能找替我生儿子的人了。林小慧，想要过安生日子，就别管我。我没想到他会那么理直气壮，一瞬间红了眼睛，不管不顾地扑上去。何显，你王八蛋，你不要脸！我才生完孩子半个多月，哪里是何显的对手？3、2下就被他骑在身上扇了几个大耳光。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响动过大，孩子被惊醒了，在婴儿车里哇哇大哭，门很快被踹响。婆婆公公站在外边。何显，怎么了？何显听到他爸妈的声音，停止打我。爸妈，我教训一下这个生不出儿子的女人，你们别管，继续睡你们的。哦，你注意着点，别闹出人命就行。6点过，我肿着一张脸，趁何显睡着之后，抱着孩子溜出了家门。手机被他摔坏了，我拦了一辆出租车去车站，
借路人的手机给我爸妈打电话。电话接通的那一瞬间，我绷不住哭了出来。爸妈，我后悔没听你们的话了，我不想待在这儿了，我想回家。爸妈听到我的声音，心都快碎了，连忙安慰我：小慧，你等着，我和你爸立刻就来接你。我爸妈从小把我捧在手心，知道我受了委屈，马不停蹄的就赶了过来。原本9个多小时的路程，他们5个小时就到了。见到他们的那一刻，我泪如泉涌。你的脸是何贤打的？我爸看见我红肿的脸，立刻不淡定了。我含着泪点头。我妈抱着孩子，怒火滔天。我们才刚刚离开，他们就这样对你，真不把我们林家放在眼里。越想越气，我妈信誓旦旦地对我爸道：老林，我不能轻易放过他们何家，敢这么对我们的宝贝女儿，我要让她一家不得安宁。我妈带着我去医院做了验伤报告，轻微脑震荡，肚子上的缝合也2次开裂。经过一个小手术，我的肚子才被重新缝合。拿到报告的那一刻，我爸已经花钱雇好了打手，在医院又住了1个星期，我们才出院。坐着车回到家，我小心翼翼地输入门锁密码，没想到显示密码错误，我才从家里跑出来，他们就换了门锁密码。小慧，你让开，打不开就砸门。一声令下，2个打手冲上去，哐哐哐地撞门，巨大的响声让躲在屋里的公婆再也不能坐视不理。门咔嗒开了，公婆叉着腰走出来，看见打手和我爸妈的一瞬间就蔫了。亲家，你怎么来了？小慧，你跑哪里去了？婆婆还想拿捏我，但做她的春秋大梦去吧。呵，这门可以卸了。我爸根本不理他们俩。哎呦，林爸爸，怎么老远过来就要拆了我家的门？婆婆拦在门前，神情紧张。我妈非常讨厌婆婆矫揉做作的样子，冷着脸陈述事实。你家的这房子全款付的时候，你家可1分钱也没出，况且这是我们给小慧的，你们没有所有权。怎么没有？房产证上写着我儿的名字，那就是我家的房子。公公是当地有名的老赖，我嫁过来很久才知道。我不是给你说别在房产证上添何显的名字吗？我妈不可置信地看着我，我心虚地缩了一下脑袋。刚结婚那时候，我被爱情冲昏了头脑，何显一番花言巧语就把我骗去了房产局，现在我才后悔不已。你闺女自己同意把我们何显名字添房产证上的，这可抵赖不了。婆婆把我和我妈的互动尽收眼底，更加嚣张狂妄起来。但她太小瞧我爸妈了。早年我爸妈在商业圈摸爬滚打，什么难缠的人没遇到过。婆婆对他们来说只是一个小虾米。今天我就看看，这房子是你家的还是我家的？我爸大手一挥，2个打手上前钳制住了他俩。婆婆着急了，大声喊叫：你们要干什么？我爸冷笑一声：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们待会儿就知道了。公公也慌了，开始威胁我爸：你这是私闯民宅，我要报警抓你们。我妈拉着我经过他，高傲的像只白天鹅：这民宅我们就闯了，要报警就赶紧的。公公婆婆脸青一阵白一阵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我们走进屋子。几声巨响，打手把液晶电视砸了。公公脸上的横肉一抖，满是头疼，但又无可奈何，能砸的都砸了。你去厨房。我爸在屋里指挥，打手听话地进入厨房，麻利地往电饭煲里灌水，然后狠狠地砸在地上，哐的一声，砸碎了我婆婆的心。那是她刚从网上买的多功能电饭煲，她的心肝宝贝。你们这些挨千刀的，我要让你们赔我的电饭煲！婆婆嚎得撕心裂肺，声音过大，引来了周围邻居的围观。怎么了这是？
那不是小慧爸妈吗？这老两口在人家爸妈来的时候对儿媳可好了，人家爸妈一走就开始虐待儿媳。那个何显还出轨了呢，我看见他带另一个女的吃饭了，真当别人家是吃素的，他们这样纯属活该。邻居们议论纷纷，你一言我一语，把公公婆婆钉在了羞耻柱上。受不了这样的打击，婆婆一下晕了过去。没多久，警车声、救护车声冲进了小区。怎么回事啊？仔细说说。警察坐在办公桌前，严肃地敲了敲桌子。警察呀，你可得为我们老百姓做主。他们不由分说就闯进我家，到处打砸，还想叫人打我和我家老婆子。老婆子现在还在医院躺着呢。公公一把鼻涕一把泪的哭诉，明明我们根本没叫人打她和婆婆，她却在这颠倒黑白。老太太只是精神紧张晕了过去。警察在问话以前就得到了医院反馈的消息，铁面无私地揭穿了公公。如果不是他们吓到了他，他怎么会晕过去？总之，这是他们的责任，必须索要医药费，还有破坏我家里的赔偿，再把他们都抓起来关个10天半个月。公公的账算得还挺精明，当真是把抠搜和老奸巨猾展现得淋漓尽致。警察听了他的话，皱起了眉。你先出去等着，我先问问他们。闻言，公公哭哭啼啼往外走。他走后，警察和颜悦色地面向我爸妈。为什么要砸人家屋子？因为他家暴我女儿。你看看，我女儿才生下孩子，这都是这星期去医院的检查报告。我妈从包里掏出了我在医院的证明，警察拿过去看了一眼，神情凝重。这已经不是简单的家庭纠纷了，这样，等我们了解事情经过，一定还你们公道。何显被传唤到公安局的时候，还以为自家占了理，直到被警察铐上了手铐，他才慌起来。我没有故意伤人，爸，你给我佐证啊！公公也不知道事情会发生神反转，阻拦警察不成，一屁股坐到了地上撒泼打滚。这还有没有王道了？明明是他们闯到我家乱打乱砸，现在却要抓我儿子坐牢。几个警察过来，把他从地上拽起来，他拼命挣扎，大声喊叫，连警察都偏心他们林家，这还让我何家怎么活呀？我老头子死了算了。公公把老赖那一套拿了出来，可他忘了，这里是公安局，是讲法的地方。老伯，这事儿确实是你家儿子有错在先，我们也不是要抓他坐牢，只是拘留几天，给他做点思想教育。警察好言相劝，看到警察如此软和的态度，公公还上纲上线了。我儿子只是和媳妇打闹一下，就被你关了进去，倒是他们把我家里砸成什么样了，你们怎么不抓他们进去？站一边的我妈听到这话可不乐意了，这是打闹，打闹能把我闺女弄出脑震荡，肚子的伤口还裂开，那我把何显肋骨敲断了，算不算打闹？公公听到这话，被唬得身躯一震，随即不依不饶。你看呐，他们还威胁我要打我家孩子，你们不管。公公直接躺地上了，今天不给个说法，我就躺在这儿了。警察见他软得不行来硬的，最后一次警告他：首先，你儿子家暴，我们是依法处理；其次，你儿媳也享有房子所有权，他砸自家的东西，我们管不着。您要是再无理取闹，我们就对您儿子从重处罚。闻言，公公被吓住了，赶紧从地上爬了起来。不要从重处罚我家何显，我不闹了。看他态度转变得如此之快，我爸妈看向他的眼神又多了几分鄙夷。之后在警察的调解下，这件事以家庭纠纷和解而不了了之。我们都对这个结果不是很满意。姓林的，
你们等着，等我儿子出来，我们绝对不会饶了你们。从警察局出来，公公恶狠狠地威胁道。看着他，我有些发怵。听说公公以前是社会上的混混，保不齐会干出什么不要命的事情。可惜我爸根本不怕，他混迹商业圈几十年，人脉跨越黑白两道，怎么可能怕他一个社会老混混？尽管来，我们在江西 XXX 等你，记得让你儿子把离婚协议带上。我们回家等了2个多星期，何家才姗姗来迟。他们拎着大包小包站在我家雕花大铁门前，脸上带着虚伪的笑容。来离个婚还带着礼物啊！我妈蔑笑着讥讽，看都不看他们拎的廉价东西。亲家，我们不是为了何显和小慧离婚来的。婆婆被我妈无视，讪讪把东西放到了桌子上。除了离婚，其他事情没必要谈吧？何显，你说呢？我妈一眼就瞧出了何家此行的目的，不就是还想从我家捞好处吗？离婚了还咋捞呀？妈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凶小慧，她刚生产完，我应该多关心关心她。被点到名字的何显还在假惺惺的忏悔。从今往后，我们家小慧不需要你的关心了。如果今天你们不是来商谈离婚的，就请你们离开。到时候我的律师会联系你们。我妈不耐烦地打断他，不想听他废话。妈，我真知道错了，求你和爸原谅我，让小慧跟我回去。何显猝不及防地跪下扇自己耳光，让我不由得心惊胆战。亲家，我们以后一定会对小慧好的，孩子需要一个完整的家。公公婆婆也开始哀求起来，可我妈根本不接受他们的道德绑架，开始赶人了。离婚这事儿，我们家已经决定了，请你们把东西拿走，离开我家。亲家，婆婆还想说什么，被我妈冷声打断。来人，把他们都请出去。很快就过来了几个保安，把他们一家3口请了出去。没多久，门口就有了哭喊声。你们看呐，这林家多瞧不起人啊！我们大老远跑来求原谅，人家还把我们赶了出来。林小慧嫁到我家，不说不尊重我们2个老人也就算了，还要我们伺候她呀。我们老2口不就忘了给她做午饭吗？她就回家告状。林家夫妇还跑到我家砸烂了所有家具，没天理了，又来这一出。他们真的是屡教不改呀！我和我妈相视一眼，拉开大门走了出去。门口几个人拿着手机对我们一阵猛拍。你们几个没经过我们的允许就拍我们，这算侵犯肖像权了，我有权起诉你们。我妈扫了一眼那几个人，阴沉着脸开口。看见那几个人收起了手机，我妈才把枪口转向何家。我本来想着息事宁人，没想到你们却在这里颠倒是非黑白。那对不起，我们走司法程序。我妈跟着我爸经商，早就学会了沉着冷静，此时更显霸气侧漏。小慧打电话给物业，就说这里有几个人扰民。听到我妈的话，我不敢耽搁，连忙掏出手机，还没拨通物业电话，手机就被何显一把夺下。你干什么？我惊恐地大喊，生怕他又像那晚上一样打我。我妈连忙护在我面前。小慧，夫妻床头吵架床尾和，你受了一点委屈就跑回娘家，我们又不怪你。见情况不对，何显开始 CPU 我。何显，你别扭曲事实，如果被家暴只是受一点委屈的话，那让你来受这委屈行不行？我妈是过来人，何显心里什么弯弯道道都清楚，一点情面都不给他留。我再警告你们一次，离我家越远越好，不然等物业过来就不是那么好说话了。我妈拉着我，啪嗒一声关上大门，门缝里最后传来何显一家人的哭丧。你们看看，这是什么亲家母啊？
当初他女儿嫁到我家的时候，就瞧不起我家里穷，现在要和我儿子离婚了，逼着我们还彩礼那套房子。我真没想到他们一家居然是这样的嘴脸。孩子出生的这1个月里，接二连三地刷新我的三观。妈，他们那么闹下去，会不会影响爸的公司啊？我心有余悸，怕这件事对我爸公司影响不好。不会，无论事情发展到什么地步，他们都是过错方。我倒要看看他们还能耍什么花招。只一天，网上就传出了昨天的视频，一个室内，一个室外。我和我妈仔细翻看，发现视频经过了剪辑，室内那个刻意把我妈感人的画面拉大慢放了，而室外的更是过分，只剪辑了他们哭丧和我妈要起诉偷拍者，还有婆婆说我瞧不起她家的那段。网上铺天盖地的谩骂声，说我势利，瞧不起穷人，不配为人母，说我妈妈仗势欺人，仗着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，还诅咒我家最好立刻破产，流落街头。原来这才是何显一家的真正目的。别怕，公司股票有波动，但不是很大问题。关键是我们不能让小慧的名誉给毁了。我已经请律师团处理了，还有公关部门也会针对网上的流言蜚语做出回应。我爸永远是我和我妈的避风港，在这样危难的时刻，他柔声安慰着我们。妈妈非常相信爸爸，点头道：他们太过分了，必须要让他们付出代价。很快，公关部门有所动作，我被何显家暴的验伤证明，还有何显家邻居的相关采访登上了当地热搜。家暴男倒打一耙，造谣岳母家，网上风评一时之间逆转。这个家暴男怎么那么恶心？娶到白富美了，还干这些烟杂事？家暴男、出轨男去死啊！我开了直播，露出了我2次缝合的肚子，像蜈蚣一样的伤口上有一些发黑、略带红色的符文印记。弹幕开始炸开了，美女姐姐肚子上的是什么？家暴男不得好死！没一会儿，一条弹幕吸引了大家的注意，那是怀孕的时候祈求生个儿子的，很痛，需要一针一针的扎，然后包上捣碎的艾草，最后用烟熏。这个叫西贝的网友说的，全是我怀孕时候的遭遇。这么残忍，这真的是人干的吗？家暴男还重男轻女，真不要脸！美女姐姐反击吧！全网都等着家暴男的下场。我和爸妈很快起诉了何显一家。传唤的时候，公公婆婆还想大闹法庭，被当庭的警官抓住。我们是冤枉的，我们什么都没做，凭什么要这样审判我们？婆婆坐在地上拍着大腿哭嚷，我们就想要个孙子，又没做错什么。我之前也是那么过来的，在肚子上画符又不是什么伤天害理的事。她还特别理直气壮。然而这法庭上没有一个人被她的苦情戏欺骗。现在已经是21世纪了，这些封建迷信你还用在我女儿身上？我爸大声怒喝，这怎么是封建迷信了？我婆婆是那么生下我老公的，我也是那么生下我儿子的。婆婆在地上撒泼打滚，不依不饶。我爸冷笑一声，不再理会她。最后法官判决我和何显离婚，孩子抚养权归我，房子作为彩礼回收。这相当于把何显一家丢回了穷人窟，吃过了山珍海味，再回去啃地鼠，他们怎么可能接受？小慧，我什么都给你了，你还要怎么样？我把房子挂到网上卖，看房子的几波客人都被何显一家赶了出来，审判都出来了，他们还赖在房子里不走。你给我什么了？我被他气得发笑。从离婚后，我根本就没收到任何东西，我给了你孩子的抚养权，这还不够吗？何显怒目圆睁，横在门口。我再一次被他的白嫖思想震惊。
真不知道我当初是怎么瞎眼看上他的。哼，孩子是我女儿生的，你怎么好意思在这里叫？我爸已经失去了耐心。今天你们必须给我滚出这个房子！想要我们把房子给你，不可能。有本事你们就从我们身上踩过去！公公婆婆堵在门口，拦着不让我们进去。不过他们要是以为这样就有用的话，就太小瞧我爸妈了。保安，把这几个人请出这个小区。来的时候，我爸妈早就和门口保安打了招呼。很快，几个保安架着何显一家丢出了小区。不要碰我！信不信我报警告你人身攻击？都到这时候了，婆婆还不知悔改。瞧着屋子里被打兽砸碎的家具，我问爸妈：“这房子还卖吗？”我妈摇头：“不卖，我家又不需要这几个钱，反正空着也不让他们住。没有道德底线的一家人，什么时候都是无下限的。”我以为在没有什么交集的时候，收到了一个视频。短暂的黑暗过后，何显一家站在破烂的老房子里，唯一的桌子上摆着一把锃亮的刀。林小慧，是你把我们一家逼上了绝路，如果你不把房子还给我们，我们就自杀，死都要带着你下地狱。何显不要脸地威胁我。经过之前的事，我已经学会了心狠手辣，立刻拉黑了他的所有联系方式，并且报了警。很快，警方出动，在何显老家一栋瓦房里找到了他们。视频里的那把刀并没有开刃。不过林小姐，根据你的报警，何显一家对你已经构成了威胁恐吓，我们会依法处置他们。警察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和爸妈正在逗孩子玩。我妈嘴一撇，嘲讽地笑：“见过不要脸的，没见过那么不要脸的。想要威胁别人，又怕死。我早就说过了，他们一家不是什么好东西。哎，你就是不听我和你爸的。”我低着头，心中无比后悔难过。早知道会是这样的结果，我一定不会不听父母的劝阻，为爱远嫁。你就别说小慧了，经过这件事，小慧肯定会成长许多。我爸永远温和，不说。要是他再被人欺负了咋办？我妈狠狠地剜了我爸一眼。有我们老两口在他身边，谁还敢欺负他？我爸掷地有声，看着他们为我争吵，我感动地哭了出来。爸妈，不会了，我再也不让别人欺负我了。谢谢你们坚定不移地站在身后。自打何显一家威胁不成，被抓进去关了几天后，我的世界终于平静了。早上刚醒，我妈就高兴地拿着平板过来：“你快看，何显一家现在有多惨！”我盯着平板，屏幕里的何显胡子拉碴，头顶被扔了几个鸡蛋，黄色的蛋汁顺着他的额头流了下来。他抬眸望着镜头，眼神空洞。看到他这副模样，我的情绪没一丝起伏。善恶到头终有报，这就是他们一家的报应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